5月12号2:28，其实我们是在操场，是一个安全的地方，在玩耍。然后地就开始动，我们也不知道那是地震，也没有人给我们讲过什么是地震，也没有接受过这方面的任何的知识。我们就开始往教室里面跑，已经跑到教室门口了，被那个从教室里面出来的老师拦出来的。往外面跑的时候，就头上已经开始掉砖块，跑着跑着身边的人就没有。晚上下雨了，爸爸那天晚上就搭了一个帐篷，有一个遮雨的地方，可以说是直接睡在地上，其实也睡不着，只是有一个躲雨的地方，也没有吃的，就最近的灾区有方便面、矿泉水，但是太少了，就已经开始抢了，谁抢得到谁就吃。可能我是比较小就和我奶奶一起生活，所以感情比较深。因为那时候还没满一岁嘛，然后我爸妈他们可能就生活就要出去打工，然后我就跟着我奶奶。然后那个时候我姐也就2岁吧，然后我们俩都很小就跟着她，就可能小时候就是家里情况也不太好，但是她对我们特别好。就比如说小的时候别人家的孩子都大家就是爷爷奶奶都是努力让他们干活啊，叫他们干活，但是小时候我奶奶对我们特别好，很小的时候她就不会让我们干活，但是大一点了之后8、9岁吧，10岁的样子，我们那时候就会洗衣服做饭嘛，就会帮他们，就会帮奶奶干，因为她也比较辛苦。像我当时初中班主任问我说未来打算考什么样的学校，就也说了，就是说是要考清华要考北大。其实当时对清华北大也没有什么概念，只是觉得啊，这是中国最好的两所大学。然后那个时候开始，刚开始的时候其实是有一段就是小小的那种自我怀疑吧，就内心不是很肯定，觉得自己能考上。小学其实是算我读书生涯里面就是印象比较深刻的，因为小学离得近嘛，就在对面家对面，然后小学同学都是一些就大家都认识嘛，住得都很近，然后大家都玩得特别好。然后是6年级的时候就是有了这个机会嘛，去了新加坡，然后所以这段生活是就是在我对于我来说比较印象比较深刻的。其实他带给我的就是给我种下了一个种子，就是就是你看到的世界不只是像我现在生活的地方这么小，其实还有外面更大的世界你没有看到，就是让你在学习上会有动力，你想要出去，你想要走出去，所以你要认真学习。像我们这些生活在农村的孩子来说，我觉得可能最捷径最快的改变命运的方式可能就是只有读书了，所以他给我的学习带来的帮助是比较大的。经常会想到那个，因为真的太特别了。像读初中考的是市里最好的学校，考高中又是市里最好的学校，但其实我考进去都是那种压线进去的，努力了很久可以到一个很好的学校，但是到了那里面就是一个中等偏下或者是很差的人，然后你又努力3年又要考一所学校，去了那里又是很差的一个成绩。但是其实世界同窗的那一段旅程，我一直觉得反正我是最幸运的，我一定可以。刚回来那一下就是短时间可能没有什么特别明显的改变，只是说在周围人看来可能也只是就是出去就是像是玩了一圈回来一样，但是后来改变其实感觉还是蛮大的，因为就见识更多的东西之后，你会有一种再回来看的时候，你会有一种那种会更有一些自信的嘛。然后再到后来中学开始学习的时候，我就这种好奇就发展到是对这种世界的构造、它的运行规律这种好奇。其实这也是为什么就我大学之后选择来物理系的原因，因为我
确实当时是非常非常的想知道，就是说这个世界为什么是这样，它到底有哪些真理。就霍金大家都非常知道的就是万物理论 The Theory of Everything。 在真正来到这边然后开始学习之后，我开始就是慢慢发现，就是说首先就是万物理论，我觉得在我有生之年可能真的是很难去把它真的创造出来。所以这是我为什么我对自己感到有一点点羞愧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可能我已经少了一点在年少时那种说，就是如果我觉得如果在我更小的时候，如果说我遇到了这种发现，遇到这种问题，我可能会非常豪言壮志的去说，如果他做不出来那就是留给我去做的。现在主要这种好奇可能更多就是投向到现在一些就是比较偏工程使用方面的一些东西，就是比如说现在的一些自动化，一些系统的一个整体的自动化运行，或者说是一些现在比较火的这些深度学习就是机器学习上面。本来是想学物理系，但是全家人都反对，他们觉得女孩子不要做这一种东西，女孩子不行。最后报了人工智能，也是没有女生学这个，家里也反对学这个。每个人听到我在学物联网的嵌入式，就你为什么要学这个？有一个男生他坚持不下去了，也是学的嵌入式，他就退了。我们组长跟我聊了一个多小时，就说如果你学不下去了过来找我，他说我一定要让你继续学下去。有一个温度的传感器，就是那个小黑块，我写的代码需要它感知到了温度，有一根导线连到了一个叫 ADDA 的模块，它把它的模拟量转化为数字量，然后在那个 LCD1602 的那个液晶显示屏上显示出来。我们其实是想做一个智慧农场的项目，希望用单片机来显示温度、湿度、光敏还有风速、风向。那一个小车其实是我们三个人，我们拿到的时候它其实就是一堆零件，我们用了一个晚上的时间把它拼装起来，然后把程序下载进去，配置了一下 WiFi 模块，用电脑控制那个小车的前后左右的移动。那个小车上面有一个摄像头，摄像头所拍摄到的画面传回到电脑，也是用的 WiFi 模块。我就觉得人工智能一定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就业方向。互联网它已经发展到特别特别的好了，再往前发展很前端的一些东西就是人工智能。我自己的目标就是我凭借我自己的努力有一份好的职业，然后可以让我的父母还有我的奶奶就是为他们减轻一些负担，让他们过上一些好的日子，我觉得就够了吧。可能我的志向就这样。十年过去了，童年的家是泥土房，现在也变成水泥房了。成长就是跌跌撞撞的学习，渐渐的懂得摸着石头过河。六年级的那次跨国学习之旅让我看见了一个陌生而美好的世界，从最初的忐忑到之后的了解，这个世界可以善待你，只要你愿意敞开胸怀去体验它。爱就是最好的向导，我是幸运的，世界同窗给我的记忆也是美好的。时间飞快，十年前经历了一次学习之旅，竟成了一个温馨的成长记忆。时空是相对的，向前和向后是没有区别的，过去并未消失，未来已经存在。对于未来，我有着无限的想象，为了靠近它，所以频频回首，坚持最初的好奇和感动，不懈地向前探索，一天一小步，让未来靠近我。物联网技术的学习有很多挑战，信息的感知、识别和交流不仅要有可用性，它也必须是亲切、可靠、安全而合法的。造福人类的必须是一股善的力量，像世界同窗一样，充满着无比的能量，让我有一份淡定的勇气，追寻一个无限可能的世界。